又洗了一堆衣服。小哥，这衣服弄咋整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大洗洗不掉，杨大宝来。哎，衣服顶上画画了。妹妹衣服从来没有过，你这衣服错过都啥玩意儿？咋错？啥都错不下去。我就问你，这衣服这样式的，它能穿吗？啊？那给你穿吧。天天一天都得换2套。不光这小衣服，咱俩是翻那水灵啊。一会儿那个爆炸眼洗。啊，你看看。你揍我呢？谁揍你呢？揍我呀！哎呀！又洗了一小杆儿。现在咱们俩这个坐垫，咱也不知道咋做的。你这坐垫都比妹妹买的，这坐垫上面好像整成屎了，嘎巴上了好像。那血也是你的，那血也是你的。这是你的啊，也埋。开道上，我把这泡上。你爹给我烧的水。到了。用开水啊，这烧开的水。泡里吧。这个冷水我怕整不进，还得整一爷爷奶奶愿意用冷水省事儿。这个一购美现在还有活动，还是这个一购美。这一大早起来就洗衣服打扫卫生。看刚泡上这个水啊，别烫着，可热了。你能看出什么变化？没了。神不神奇吧？妈，你瞅瞅官儿，发现了什么？没呀，都没搓呢。啊，一点儿没有了哈。这小背心是不是又能穿了？这有了爆炸盐，又焕然一新，血白的。要不然我儿子那衣服他得费多些，老好用了啊！泥土、灰尘、污渍、去油类、食用油、机油、色素油、去食物色素类、茶渍、果子、可乐渍、药渍、咖啡渍，什么蛋白类各种的，你看这老好用了啊！孩子这些衣服不知道整上啥的，轻松就扔掉了，这老埋汰了。头发说脸不洗的，就是洗衣服啥的啊。家里边有小孩的，衣服洗不净的，真是强烈推荐。或者是有老人的，像我公婆，他习惯用冷水爆炸盐，因为冷水更方便。这是热水的，热水爆炸盐和冷水爆炸盐区别是啥？冷水爆炸盐去不掉的，热水爆炸盐可以去掉。就比如说像我儿子这背心，这洗衣液咋搓搓不掉啊？我用冷水爆炸盐，我可能心里没底儿，但是用热水爆炸盐，我就不用寻思没底儿，就肯定能掉。冷水爆炸盐肯定也比一般的皂粉啦、洗衣液呀，要比那个去污强。相对孩子校服满地打滚土多的，那用冷水爆炸盐那嘎嘎去泥老干净了。或者是床单被罩发黑发黄的，用冷水爆炸盐泡也能洗净。但是就是像孩子衣服不知道整上啥了，菜汤子、果蔬渍咋洗咋搓不出来的，我就习惯还是用热水一烫，直接它就掉了。而且现在这个它有活动，平时29块9拍1发4瓶，现在多到手1瓶5瓶。你俩老打我干啥呀？这一瓶是350克的，拍1发5，老合适了，家必备，真是。要不然孩子这衣服啥的就废了，根本都穿不了。白衣服更白，彩衣服更鲜艳。但是也不是神仙药水，什么串色的、染色的，个别的也有去不掉的。但是一般的家庭这些污渍就是老好用了，强烈推荐，姐妹们。看着洗的跟新的似的啊，老透亮了。你看，原来都去黑，你看。焕然一新啊，洗的老透亮。这坐垫是最难洗的。看这个小背心儿，原来这下边都去老黑，你看当时泡上就老白了。看，真是家必备洗衣神器。西瓜是都行，凉快这就行。你尝尝牛油果。好好给我接一下水，放3楼去。干啥呢俩呀？露营呢？啊？露营呢？一会儿上课去吗？刷牙洗脸了吗？整丽亮梳头。我露营呢。妈，还不搁1楼吃，还端这儿吃，别整哪都是啊！吃水果还能搁这顶吃，我不要，我不吃。这小票太小了，大宝60多斤，小贝是54斤，不到55斤。你抬头，儿子，看脖子和下边这色儿，你也是晒。腿多白。挺白，我腿是黄。妈，你有肌肉吗？没有，我有肥肉，一身肥肉膘。我有肌肉。快吃完洗脸收拾吧。一会儿兄妹俩上课去，刚给他梳个头，剪完刘海。我闺这刘海每次都是他爹爹给剪，我闺这眼毛多长。一会儿洗刘海。白点更好嘞。怎么整这些呀？哎我的妈呀！这当粉底液抹了吧，防晒。鼻子这地方，你鼻角这鼻梁的地方都得抹到了，大顶点就给你美。你瞅这脸大抹的。拜拜。